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前辈。我刚刚从建党的那个社区医院出来啊。哎呀，我没想到我怎么怀个孕怀的这么脆弱，我明天又要去医院。我是今天把我前2天在第一医院做了2个检查，就是心电图，动态心电图那个检查给他们啊。他跟我说，因为我之前抽血嘛，抽血现在结果出来了，他跟我说我缺地、缺铁，然后还有个促甲状腺激素，可能是有在临界点了，让我在明天或者后天找个医生就再看一下需不需要吃药。哎呦，你们想，我以前我觉得我自己贼健康的一个人，就吃嘛嘛香，怎么一怀个孕一检查啊，你也去检查一下体检，今年体检。关键你是就是去年你体检也是全部都是好的。促甲状腺激素有可能是怀孕的问题，也会升高。我前几天发个视频，他说你们这医院去的也太频繁了，这医院是我们想去吗？对啊，是医院让我们去，医生让我们去。如果我们不去那些检查，如果没有通过，他不给你建档。对，他要这个报告。就是、还有些人还说，怎么这么矫情？不就怀个孕吗？还去这么多次？他妈的，以为我们想去医院啊，神经病一样的这种人。关键是我有时候去医院，他不是马上出结果的，他可能安排到第2天给我开结果，或者第2天拿报告，我是不是得一趟一趟跑医院？是啊。哎呦，我真的烦死了。而且这2天我都感觉我因为就是医院去多了，尽管我是戴了口罩了，也是非常快速的，快去快走了，我都感觉我喉咙有点那个痒痒的，有点咳嗽了。哎呀，明天我刚刚又查了一下，那个社区医院的那个医生给我推荐了一个老师，就是一个医生，他直到5号才有号。我换了一个医院，也找了一个正高嘛，他让我找比较等级高一点的医生，然后是3号有号，我只能3号再去的。我真的觉得自己怀孕之前是一个很健康的一个人，吃得香，然后睡得香，也睡得很好啊。反正缺地缺铁这种是完全我不用担心，因为我家里的这种东西都有啊，铁元这反正可以吃起来。因为前段时间我有点孕吐嘛，所以那些我都停掉的。好了，就这样吧，就跟大家报告一下，就是为什么就是每天要去医院这样子。医院出来顺便就是来趟超市买点菜回去，我要买点水果。我怎么会缺地啊？我是一个不抗拒晒太阳的人，就是我之前在外面旅行的话，还挺晒太阳，可能最近1、2个月一直待在家里有关系吧。他说让我多晒晒太阳。看看巧克力，因为我们下一场直播的话，应该在12月10号左右。然后冬季嘛，也是巧克力就是大家需求量非常高的一个季节。我们之前有买过一些大块的，但是有些买家他们反应就是太大了，一大块，对，一下子吃不完。对。现在我想着买那种1包里面1小颗的呢。对，是。这样又适合过年的时候。因为接下来像圣诞节啊、元旦啊、过年啊，巧克力都是旺季。那就是这种的。那这个牌子是我们之前也有卖过的，但是是大块的。这个也德国进口的。像它里面就是一小件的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我们可以选其他牌子，不一定要这个牌子啊。之前还有一个牌子来着，一大包。瑞士的。瑞士的，对，就是瑞士产的那个。那个很好，那个也很划算。挺好吃。那个我妈都吃完了已经。对，这个很好吃的巧克力，瑞士产的，72%的黑巧，一大包，还挺适合过年的时候的。就一小颗，你想吃几颗吃几个。这个是牛奶巧克力。还有比如这种瑞士莲巧克力的话，大家如果想吃的话，这个也可以上，是不是？价格反正就是尽量往上。对。今年这个阳光玫瑰葡萄怎么特别便宜啊？3斤装的一箱只要48块钱好像。这个贵呢？哎，车厘子也来了。小的。在哪里产的？158，智利的。几斤？现在可能是尝鲜价格吧。几斤？907。不到2斤，差不多80块钱1斤。还是买个这个吧，懂吗？这个小东一直不知道它好吃在哪里。前辈又特别爱吃。呀，开司克也有这个草莓蛋糕了，是几颗？25颗吗？盒马是25颗，88块钱，但它好像比盒马要厚，我有点想吃。今年只吃这一个，可以吗？我随你。哇，它好重啊！它是不是25颗吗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50、51、52、53、54、55、56、57、58、59、60、61、62、63、64、65、66、67、68、69、70、71、72、73、74、75、76、77、78、79、80、81、82、83、84、85、86、87、88、89、90、91、92、93、94、95、96、97、98、99、100、101、102、103、104、105、106、107、108、109、110、111、112、113、114、115、116、117、118、119、120、121、122、123、124、125、126、127、128、129、130、131、132、133、134、135、136、137、138、139、140、141、142、143、144、145、146、147、148、149、150、151、152、153、154、155、156、157、158、1
今天晚上我们来吃这个湖南菜啊，你先来吃过这家的青椒擂皮蛋，这个前味特别喜欢吃。它里面那个茄子啊，过油的，巨香，而且它这个辣椒是有点辣的。暂时去不了长沙，那就只能吃这个湖南菜，解解馋。我想吃铁锅炖，宁波有没有好吃的铁锅炖？大家可以推荐给我一下。就前辈一直想吃铁锅炖的正宗的铁锅炖啊，我们在宁波没有找到过。反正我们以往也去吃过几家，但是都不好吃，就不新鲜，像是那种冻鸡做的。就是还有锅包肉做的好吃的，宁波有没有推荐的？啊，对，就是要那种吃上去呛鼻的那种。前辈特别喜欢吃东北菜，哎，反正不能这么说，前辈是哪里的菜都喜欢吃。我要吃那种呛鼻的大片味的那种锅包肉。烤一下火，今天真的有点冷，一回家放了睡衣我就烤火。要不明天这样子，我去买点炭，我们围炉。可以。明天下午一边晒晒太阳，一边围炉，好吧？我正好要晒太阳。哎呀，我们家饼干最近也是，可能天冷了，巨能吃，肥了。我感觉最近1个月他估计得重了有7、8两。因为他本身体重也不重嘛，就8、9斤嘛，他重7、8两很明显。最多8斤，他没有9斤，他是毛。很明显，我抱他明显都感觉重了。反正你说了我都不好意思吃。吃呀，又没说你胖。说你肥而已，肥宅。现在已经回家了，就是最近前面这2天啊，他是喉咙有一点干痒，但是又咳不出那个痰，所以我拿出我的小奶锅，准备给他炖一个冰糖雪梨，用这个盐把梨的表皮给它搓一下。这个砧板是专门切水果的，然后这个刀也是专门切水果的，核不要。加一点水，然后放一点那个冰糖就好了，炖它个20-30分钟吧，应该是。以前我记得是做过的，当时我也是咳嗽的特别厉害。再放一点这个宁夏的枸杞啊，这个之前我们直播的时候卖的，放半包就够了。它一包也蛮多的，你少放一点就行。对。放1/3就差不多了，就这样子啊，让它炖个半个小时。煮好了啊！谢谢 ，Thank you。没有很甜。我冰糖放很少的。这个梨没味道，估计都在汤里。蛮清爽的这个汤。靓汤。我喉咙就是干痒，有时候会想咳嗽几下，会稍微舒服一点，就是没有痰。是不是像有虫子在爬？不就干痒，很难受。哦，对了，你帮我包里那个温度计拿一下，我测一下温度。哪里在？在外面，外面大。这个大。那个大。对。这个。这温度计还之前在吗？电脑又不去修。有个东西装着了。楼啊，没有温度计。没有温度计啊，你就别量了，下次反正明天要去医院的，明天医院量。医院买一个到时候。